标题，贝儿自弹自唱太惊艳，霍妈妈鲍小磊称赞，陆毅傲娇自夸。随我12月9日晚，鲍小磊在个人的社交网站上晒出了一组小贝儿的照片，照片中的小贝儿怀抱吉他，坐在小凳子上，看着乐谱自弹自唱，多才多艺的他获得了网友的广泛称赞。小贝儿穿着深蓝色牛仔连衣裙，在白色裤袜的衬托之下，纤细大长腿显得格外的强劲。从照片中可以看出，10岁的小贝儿遗传那陆毅和鲍小磊的良好基因，出落得亭亭玉立，简直和陆毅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陆毅和鲍小磊从大学时就确定了恋爱关系，相恋10多年的他们也在2006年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2008年10月，女儿小贝儿的降生让他们的感情得到了升华，但夫妻俩对于孩子隐私的保护也做得相当到位。直到2014年，陆毅带着女儿参加了《爸爸去哪儿》第2季，大家也才知道小贝儿的大名叫陆宇轩，特别有诗情画意。小贝儿纤细的身材，抱着一个硕大的吉他，但动作却是十分的标准，对着话筒唱了十分的入迷，网友们也纷纷称赞。